苹果自家相机传感器计划 Vision Pro 明年三月发布。据 Mark Gurman 透露，苹果正在优先考虑相机传感器设计，认识到其对 iPhone 成功的关键作用，以及在 AR 和自动驾驶汽车行业未来发展中的核心地位。由 Johnny Shruji 领导的苹果技术团队正积极推进目标，包括自研 5G 调制解调器、改进显示屏以及引入更多无线芯片。从正在开发的 M3 Ultra 到最终将推出的下一代处理器 M4， 苹果需不断改进现有芯片。此外，还将有新的 AirPods 芯片和更新的 iPhone 处理器。从长远来看， Mac、iPad 和 iPhone 内部的芯片将从3纳米转向2纳米。另一方面，苹果正在为 Vision Pro 的发布计划进行最后的制定。原定于2024年1月推出的 Vision Pro， 如今被预计将在3月左右推出。Vision Pro 将首先在美国上市，随后于2024年晚些时候在其他国家和地区推出。苹果计划仅通过苹果零售店和苹果在线商店销售，以提供精心策划的沉浸式零售体验，展示苹果推动可穿戴技术市场发展的承诺。